好，我是 Sophie。那我跟 R.N.A 呢，昨天有接受到一个神秘的挑战赛，然后和一份神秘的大礼物哦。那我们今天就要来开箱，把我们大礼物拆开来看里面是什么。噔，超大的吗？超级无敌大的！而且那时候带回来都超重的，我超怕纸袋会破掉，因为纸袋其实好像有一点，就是这边有点别亏，就是在提的时候还有一点别亏，所以超怕它破掉的哦。所以现在是早上7点多，非常的早起，就是为了要拆这个礼物，因为我好兴奋哦。话说我妈已经帮我看过里面是什么，所以我现在非常的兴奋。我昨天还叫她是千万不要告诉我里面是什么。他说里面的东西你买不起呀！哇塞，那盒子里面是什么呢？其实我之前有在那个，就是人家的那个 Instagram 上面有看到几样里面的东西，好像是 SK-II 的，因为它是跟 SK-II 合作的一个比赛，就好像是 SK-II 的。但是我真的以为是试用品而已，但是这么重，你不会给我正货吧？这样我会受宠若惊哎！来，我们来看里面还有什么，除了一个白色的大盒子，还有这个是什么？我觉得应该是镜子之类的东西吧。这个是什么 ？SK-II 青春洁发露，它好像是洗发精的东西，我没有看过这牌子哎。还好我最近的洗发精也快没了，这个都是正货哎，太厉害了吧！我的妈呀，这个是发膜哎，但这个牌子是什么？我要 Google 一下。SP 我真的没有看，没有太看过。金纯全效金油护发油。早知道我前几天就不要去买护发油。哇塞，上面有一封信 ，Read me first。你应该很好奇拿到这个一个大袋子，然后要做什么？里面都是里面的一些产品的介绍喂，好崩溃，好像惊喜包。挑战赛，开箱挑战赛，所以我们要来打开神秘的白色箱子。神秘的白色箱即将开启。为什么我打不开？啊 ！Oh my god！ 你看，我以为是试用包而已。有没有很惊吓？我很惊吓。你没有很惊吓，我很惊吓。这不会就是传说中的SK-II 什么青春露啊什么的？来看看呢。这一支是打开看看，传说中的精华液，立马开封试用，等不及。不想等啊，打不开，我好急哦！你从来没用过高档货哎，我现在很像乡巴佬，然后这样可以这样涂抹开来，就是可以，就是我之前有用精华液按摩全脸，就可以用精华液按摩全脸。然后昨天有加到一个小技巧，就是精华液可以融合 CC 霜或是粉底液，可以让我们的底妆更薄透。这样，下一个化妆水，这应该是所谓的定妆喷雾，因为我刚画完这样。定妆喷雾我记得都要离蛮远的，那你都会被吓到。它有一种淡淡的香味，但是我讲不出来是什么味道。然后现在等它干，
这样子其实化完妆喷定妆喷雾就可以让整个是让你的脸比较保湿，因为你有时候化完底妆会有一点干裂，就是底妆有点干裂，就是因为脸不够保湿，可能妆前做的不够，你之后再用定妆喷雾定妆，然后也可以顺便保湿你的肌肤，让你的肌肤的粉底不要干裂掉。对，接下来 next one。哦，他们两个是亲兄弟 LUXEOIL， 一个是 SK-II 日间奇迹精华，一个是夜间奇迹精华。应该一看就知道哪个是日，哪个是夜啦。就是白色的是日间，黑色的是夜。它是可以有效的帮助肌肤锁紧水分，带来持续不绝的水润感。他说让你日间精华就是我刚才讲的那种方式，让你整天都有亮丽的妆容。那夜间奇迹精华呢，则能舒缓紧张肌肤。下一个，这应该是面霜之类的东西吧？看这样，美容笔，怎么开？它真的是所谓的美容乳，它是面霜吧？应该是。立体紧致精华霜，纵向提升紧致，横向细致暖红。研究证实之后，使用1天，肌肤能全方位提升紧致度，10天淡化细纹，焕发年轻光彩。我觉得它超适合我妈的，可以送给妈妈使用。这应该是面膜吧？这个，哇塞，这是面膜吧？不是有没有仔细看？化妆水，来，我们来看看它是什么。它有面膜，它是护肤精华系列组合 SK-II 的三大畅销产品，所以这片毋庸置疑是一片面膜嘛。这是化妆水。就是所谓的神仙水，就是你把它倒一点在化妆棉上面，先轻擦肌肤，你的皮肤，然后再用反面湿敷你的觉得比较干的地方，两侧啊、额头啊，然后再用轻拍的方式。刘思琪老师说要拍自己的年龄的2倍哦。这一罐。另外一种化妆水其实我不太清楚。OK， 那我今天得到了超多的礼物的，真的是有够吓死人的。好，那我今天的开箱文就到这里了。我第一次做开箱，所以我非常的不知道该怎么办。那我们旁边有哈娜的开箱文。如果你也喜欢我们的影片的话，你可以在下面帮我们按赞，也可以订阅我们的频道。还可以在下面的评论帮我们留言说，如果你有试用过哪些 SK-II 的产品很好用，可以分享给我们，谢谢大家。好，又来了。经过我上网 Google 查询，我终于知道这瓶小罐它是什么鬼了。它其实是清洁用的化妆水，它就是可以用在你保养用的化妆水之前。它可以再度的清洁你肌肤上面你刚刚洗脸完没有洗干净的地方，可以再次的清洁。那你就知道清洁有多重要了。然后我上网 Google 了所有产品的价钱跟它的东西，我真的觉得你们真的是太大手笔了，我真的是我真的太爱你们了，真的好爱哦。大家好，我是 Sophie， 今天要来做秀智的仿妆。